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 HD 说车，我是卓林。当下呀，年轻的消费者成为了汽车市场的主力军，他们不但追求年轻时尚的颜值，而且对智能的车机系统要求也是很高。那么北京现代 X35 呢，在面对中国的市场的消费观进行了一个洞察之后呢，也顺应潮流做了一个中期改款的设计。那么改款后的 X35 能否延续以前月销一万的好成绩呢？我们今天就一起来看一下改款后的 X35 表现到底如何。外观方面啊，它的前脸使用的是这种大面积的进气格栅，它不是寻常的那种横着或者竖着的格栅，而是像锁子甲铠甲一样的结构。仔细看呢，它的每个格里边呢都细节满满，而且它特别有质感。大灯呢也是巧妙的融汇进去，跟进气格栅融合在一起。竖着的日间行车灯的话呢，造型也是很独特，然后辨识度也很高。走在大街上，我们一看这种灯的造型就知道，哦，是新款的 X35。它的长度是有所加长的，作为一个紧凑型 SUV， 它的车身长度甚至达到了4.5米的一个长度。整个的侧面呢，其实没有特别大的改动，它的尾部呢还是方方正正、有棱有角的，没有改成现在流行的那种所谓的溜背型设计。但是加上这个轮眉的有点方的设计呢，整个看起来还是很有气势的。18寸的轮毂，然后双色刀锋的拼接设计还是很不错的。来到尾部呢，可以说是改动了比较大。它用了一个纯黑的饰条贯穿了尾灯组，上面呢首次使用了现代的英文字母，是不是有一种保时捷卡宴的感觉？包括它的两个刹车灯是一个对称的扇形进行了一个设计，据说啊，它的设计灵感来自于龙卷风，是不是还挺有辨识度的？下面的话的一个装饰面板跟前脸呢进行了一个呼应，整个呢看起来，外观设计也是年轻时尚。那接下来我们进到车里看一下它更大的亮点，内饰设计。其实相对于外观设计来说，内饰的设计更加的让我惊艳。首先就是这个10.4英寸的中控大屏，它把原先的显示屏和空调的按键呢融合在了一起，内置了很多实用的设置，包括它的车机系统，因为跟百度有一个深度合作嘛，然后它里边也内置了很多百度的软件，像百度 Car Life 啊、百度应用呀等等，就是还是很方便我们的日常生活需要的嘛。而且啊，在车里还可以控制家里面的百度家居，比如说一些灯啊、窗帘呀、扫地机器人呀、空调呀，这一些都可以在车里面进行一个控制。而且啊，在家里边还可以用小度音箱去控制我们汽车的一个发动机啊、空调的开关。而且还有就是这个平底的方向盘特别有运动感，还是挺好看的。还有它改款之后呢，新加的这个全液晶的仪表盘也是不错的，挺帅的。然后还有就是这台车的储物空间特别多，包括副驾驶前面扶手箱这里的一个储物空间，可以去放一些手机啊什么之类的。然后就是挡把前面这里可以无线充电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后排。它的顶部啊，因为没有溜背式设计，所以给到头部的空间还是挺大的，大概有2拳的距离。然后前面的驾驶位调到了我的舒服的坐姿，我现在的空间是3拳左右。然后它的座椅还是蛮舒服的，填充物还不错，给到我腿部的一个衬托也是没有问题的。它的地台也是很低，所以中间还是能坐一个人的。然后它的中央扶手也有杯架，也是没有问题的。空调、USB 接口都是一些标配。这个全景天窗，一般全景天窗的话，在这个价位的一些车可能只有顶配才有，但是改款的 X35 呢，就是从顶配、次顶配，就是全系的多款车辆，其实都可以选装这个全景天窗，还是挺大的，开阳感还是不错的。像我们郊游啊，出去，太阳很充足的时候还是很舒服的，然后晚上还可以看个星星啊什么的。改款后的 X35 呢，
依旧是搭载了 1.4T 的涡轮增压发动机和 2.0 升的自然吸气发动机，最大功率分别为140马力和160马力。那今天我开的这一台呢，是 1.4T 加 7DCT 的动力总成，整体开起来感觉就是很轻快，而且有增压发动机的那种爆发力、那种速度和激情。那今天开的高速路比较多，它的变速箱表现也不错。值得一提的是 S35 改款之后呢，取消了四驱系统，但是配备了七种驾驶模式选择，不仅有四种常规的驾驶模式，比如经济、运动、舒适和 Smart 智慧四种模式，还有就是根据你的不同的特殊路况需求提供了雪地、沙地和泥地的三种驾驶模式。而且伴随着这些驾驶模式的改变呢，这个液晶仪表盘的氛围灯颜色也会随之改变，还挺好玩的，有一种那个赛车游戏的感觉。这个改款还是挺个性的，我比较喜欢。另外呢，它拥有17项的 ADAS 智能驾驶功能，有自动辅助驾驶，前方碰撞预警，就是可以综合判断前车的状态，系统感觉你要撞上了就会马上自动停车。另外呢，它还可以识别周围亮度和对向来车去进行一个远近光灯的自动切换，还挺不错的。另外呢，还有车道居中保持、车道偏离预警、驾驶员注意力警告，还有带有停走功能的智能的定速巡航系统，可以自动保持前车的距离，可以减轻驾驶员的负担。它有一个好玩的语音控制，就是比如我说我困了，系统就会自动的稍微打开车窗、打开天窗、打开空调，然后给我播放一些欢快的音乐。好，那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啊，打开语音控制功能，我困了，哎，然后它就打开天窗、打开车窗了。请您放首欢快的音乐，并开启车内通风一鸣无神。改款后的 X35 呢，还是延续了现代车的两大优点，一个是外观时尚、颜值高，还有一个就是配置丰富、性价比高。综合来说还是挺不错的，车机系统也挺智能的，然后底盘调教的也不错，动力也够，提速呢也不慢，颠簸路段的话也不是很颠。那么满足了这些内在的条件之后呢，就剩外在的这个外观设计了。所以说如果喜欢这种大气的设计的外观的话，就可以把这款车加入到你的购车名单中了。综合来说的话 ，X35 在合资车型中性价比还算是比较高的了。那么不知道它改款之后是否能重回月销10000的巅峰呢？我们一起来期待一下。好，这就是本期的 HD 说车，我是卓林，下次再见。